涛哥料理小教室，今天有点不一样哦。今天是要做什么呢？我们今天做的是蛋挞。我们之前做的都是一些中餐，那我们今天比较特别做的就是比较烘焙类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现在圣诞节快到了，对，可能要在家里面开 party 啦，或是邀请一些朋友来家里面一起同乐的话，其实小东西派对料理是比较好带的。对，然后像这种蛋挞的话是非常的适合。然后我们今天真的不得了，我们要做四种口味，所以今天一定要睁大眼睛的看。好了，那我们就开始了。那我们今天蛋挞的食材有以下这些。我们今天准备四种口味，那这口味上其实你可以挑你自己喜欢的东西，像我们今天就挑选一个很特别的东西，当季的果酱啊。其实你喜欢什么就加什么，其实都可以做。因为我们今天的蛋挞是比较属于那一种创意式的蛋挞。那话不多说，我们就开始直接操作喽。来，要么先把液体类的东西倒到你的搅拌盆里面去，鲜奶油，然后鲜奶，鲜奶，哇，这两个好像，四颗蛋黄，来加我们的砂糖。蛋挞的做法还蛮简单的，其实备料很简单啊，全部都把它打碎会。对，只要把它拌均匀就好了。所以这一道其实也蛮适合当亲子料理。可以，你可以带你家孩子来一起做，对。好，我们现在搅拌均匀之后，那我们现在把它滤起来。为什么要滤呢？因为滤的时候把杂质滤掉，像蛋白啊、蛋黄有一些杂质，你可以把它用掉。好，我们现在过滤完之后，你可以拿一个你比较适合的容器把它装起来，等它比较好盛装。甜点就是要吃起来像谈恋爱一样，是甜滋滋的啊。我们现在开始啊，先把我们的蛋挞的馅料填进去。请阿峰帮我填馅料。然后像果酱，你可以先挖一匙，然后放在蛋挞的底部中间。这个就是巧克力，帮我放三颗在里面。放三颗？为什么不能放四颗嘞？因为四不好听。那接着棉花糖。那我们棉花糖也放三颗吗？还有两颗就好了。那我们要放什么颜色的？随你喜欢。果然有一颗少女心啊。对，少女心。对，然后跟一颗纯白的心。然后接着就是起司丝。来哦，起司丝哦。那这个就像有点咸的感觉，有点像咸派的感觉。然后接着我们就把蛋液填入，那我们蛋液你要填入刚好在你的塔皮的七分满的地方，要不然它因为等它受热了，它会膨胀会满出来。好 ，OK 啊，那我们现在盛装好，我们现在入烤箱170度，12分钟。12分钟。好了，那12分钟时间也过了，那么现在一样请阿峰来帮我们试吃。四种口味，对，那该怎么挑嘞？让我来挑一下。其实这一个感觉看起来好像普普的，然后这一个，我今天要挑一个特别，挑这个好了。等等，果然阿峰是有品味的人，挑了一个非常不一样的蛋挞，它是有加棉花糖的。那我个人推荐一个比较不一样的吃法，是加黑糖。啊？怎么棉花糖再加黑糖？没错。刚出炉，现在烧烧。烧的。棉花糖烤过以后，它吃起来那个表皮，它表皮还有一层那种焦香味。对。还有一个焦香味，很可以耶，真的很可以。哎，刚好我们圣诞节快到了，今天做这样甜点呢，其实你可以带着你的家人啊一起同乐，一起做这件事情。然后做完之后呢，其实大家吃起来都特别有感觉。好，我们今天影片到这边结束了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欢迎到我们 YouTube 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加开启小铃铛哦。如果要看我们做什么料理的话，欢迎在这边留言告诉我们。六位摄影师吃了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跟着涛哥兄料理好轻松。我们明天见哦，拜拜。